好，我们来看一个最新的消息。总统马英九日前称赞八八风灾的灾区永久屋住起来就像普罗旺斯，引起网友挞伐。其中一位政信学生在脸书上发表文章说，要把总统的家炸掉，让他住在永久屋看看。这些文字被警方移送法办。台北检察官侦查之后认为学生涉及了恐吓罪，虽然对他缓起诉。这个缓起诉是一年，但是他必须在10个月之内向公益团体支付10000元的缓起诉处分金。这是我们掌握到的最新讯息。